村长，别搁里困吧。村长，村长时间到，村长。在。嗯，阿郎呢？老孙。马三，村长。误闯吧。哎呀，我们估计出来了。土丹巴里那点地给他。我已经失去比赛的动力了。啊，胖中啊，第一名嘛是够是胖的。我也可以成为顶尖的面包师啊。偷水啊，跟苹果是要只要长在同一棵树上。我再放几话呀，把人家传统师傅吃胖，是死的。什么？你看未起我？爱情，面包，我面包师呢？我吃你的胖还感动。你说你有一天你要做世界第一胖。什么东西？面包万岁！我是世界第一。三米宽人来坐，饮到酒一杯到一杯，讲着心内话。The winner is 包川屋 from Taiwan.